18了，我爸给我举办了一场生日派对。每个人都想有一个这样的爸爸，帅气、勇敢。仗着这么大的嘴啊，吓人！孩子喜欢。无论我做什么，他都会支持。但那是怎么了？正说别人家的爸爸，这是我爸。他什么都怕，怕蚊子，怕尖锐物体，怕一切可燃气体。别玩了，别玩了，一摩擦就爆炸。我爸就是个胆小鬼。来，儿子，这是你爸爸特意给你准备的礼物。漂亮，快看看。小旭。爸爸呢？希望你戴上这块手表之后，能够继续探索你想探索的世界。谢谢爸妈。小峰，今天你18岁了。想当年你刚出生，爸爸第一次抱你，就好像是昨天才发生的事儿。一眨眼你都这么大了。不说了不说了，今天是高兴的日子，许个愿吧。我要冲浪。不行。你怎么说话不算话啊？我只是让你说，又没说要答应你。你是胆小鬼吗？什么都不敢做，什么都害怕，你非要把我变成跟你一样的人，你就满意了吗？小梦，好。小峰，女儿，18岁快乐。我知道，在你心里，爸爸一直是个胆小鬼。从你出生的那一刻，爸爸就发誓，这辈子绝不会让你受到一丁点伤害。爸爸答应你，无论什么时候，爸爸都会在你身边支持你，守护你。18岁，你敢我也敢。这一刻，我突然也变成了胆小鬼。爸爸，小峰，生日礼物。18岁，我终于明白，爱让我变得胆小，让我更勇敢。